走吧。上坡可以，不费劲。今天那个车不行了，我搭车到前面，往前走吧。今天是6月9号10:14，有点轻微的高原反应吧，应该算是。今天是坐大巴车过西昌这边的，然后因为海拔高吧，然后一下来的话就在酒店这边洗了一个澡，洗个澡的话然后又出去头发没干，感觉到下午的话有点轻微的头痛，然后又有点感冒低烧的症状，然后又出现水土不服的情况，现在吃了点小伙伴给的药，好很多了。骑电动车的那个小伙伴呢，现在他在这边，还有一个小伙伴估计还在路上，打电话也联系不上，微信的话也没有回，估计是没有信号吧，今天下雨，希望路上一切平安。好了，今天先休息一下，各位晚安，拜拜。